雪王自韩台北报道，杜广仲今晚在华山 LEGACY 举办春季巡回演唱会，小 S 惊喜现身当嘉宾，他哽咽地泪飙唱小丑酒后的心声，现场 HIGH 翻。不过卢广仲却笑亏他，姐醉了吗？我想说不就是唱一首歌，有必要这样子吗？叫小 S 回呛，你不懂，我已经出道30年了，而且我是谐星。卢广仲则不甘示弱回击，其实我知道你出道30年了，因为我小时候，小 S 听完也搞笑气哈，你再给我小时候，你是有多年轻啊。他透露自己一直很欣赏卢广仲，在家都会播别在我睡住时候打给我，给女儿听。小 S 强调自己哭不代表喝醉，而且我并不是这么爱喝酒的女明星，也爆料原以为卢是只会喝牛奶的人，才发现原来他会喝酒，要他有酒局就约，让他笑哈，不要脸的男明星装作多清纯，当明星就是要真实不要演戏。 OK， 接住卢广仲也悄悄拿出白兰地，两人在台上现场前杯，全场笑翻，饮酒过量有害健康。卢广仲小 S 又演唱会上互亲白兰地，记者王文林社，饮酒过量有害健康，小 S 又笑呛卢广仲假清纯，记者王文林社，卢广仲小 S 又演唱会合体，记者王文林社。